果果，哎呀，终于看到苗苗了！哎呀，来了好几次，我回来好几次都没见过苗苗。对，哎呀，不敢走近你呀，走近你怕你跑了。苗苗，那手机能不能放大一点？也放大不了，离近点拍。你现在小家伙，我都几十天都没有正经看你了，苗苗！哎呦我去！我一铲苗苗，楼上的橘宝嗷嗷叫。苗苗，咦？苗苗找果果来了，找妈妈来了。苗苗，你都多大了？5个多月了吧？还跟着妈妈后屁股转，哎呀，人家2、3个月就断奶，离开妈妈了。果果，哎呀呀呀呀，呀呀，小果果，这下苗苗又跑哪去了？追那虫子，哎呀，露头了，上厕所了。我得多回来。不然苗苗真的就把咱这个主人都忘了，Oh no！这娘俩，我这为了不怕，不是为了不惊动它，我转身我都不敢动作太大了。我太难了。小家伙，可爱了。果果辛苦啦，一直陪着苗苗啊。陪着金苗苗这么久，这么长时间，哎，看到苗苗就开心了，又回去休息去了，就不能离我近点啊？啊，苗苗，来看看苗苗，离近点儿，小苗苗真可爱，小苗苗你疫苗还没打呢啊！等我们下周回来住了，就该给你打疫苗了啊！我们家小猫一般3个月就打疫苗了，但是苗苗胆小，老躲着我，就没打成。等我们回来住，熟悉了再给它打。好了，看到你挺开心了，粉丝也开心了。